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超人平台的《塞尔达传说：众神的三角力量》，今天是第3期。上一期呢，攻略了2个迷宫，拿到了2个吊坠。今天去拿第3个吊坠，集齐之后呢，就可以拿起大师之剑了。拿第3个吊坠之前，先去收集一些东西啊。咱们现在的血量是8滴血。水的话有深水区和浅水区。那深水区呢，现在走不了，一走就掉下去了。不过呢，可以利用深水区来骗无敌。掉下去之后呢，会短暂的进入无敌时间。一会儿咱们拿到脚蹼之后呢，这个方法就不奏效了。好，在这儿呢拿脚蹼，拿到之后可以下水。可以下水就可以去更多的地方了。但是这个脚蹼有点贵啊，500块。我感觉身体被掏空啊，一共才800块。拿到脚蹼呢，还有另外一个作用，就是可以利用水上的一些漩涡进行传送。这里有一个心之碎片，现在是1/4个。有的漩涡呢是出怪的，这种鱼人；有的漩涡始终的存在，那种就是传送站了。进这个瀑布，这里呢是祝福之泉，可以升级一些道具。咱们先升级一下回旋镖。这个时候胡子女神出现了，问咱们扔的是大老婆还是小老婆啊？不对，问咱们扔的是什么道具啊？这样回旋镖呢，现在可以扔得更远了。再升级一下盾，盾牌升级之后就变成了红盾。红盾的话是可以抵挡魔法球的。火球，好了，走人。可惜啊，现在咱们钱比较少，否则的话可以多升一些炸弹和弓箭的上限。但这个东西其实不用升得太高。一呢，是因为你用的数量也有限；二呢，是因为太贵了。好的，这里就是许愿池，往里边扔钱啊，每扔100块可以升级一下炸弹和弓箭的上限。所以这里呢就给大家跳过了啊。那我是升级了2次炸弹，还有1次弓箭。有钱的话可以再来啊。上限大概是50-70。这个图明显右边有一个隐藏的墙壁可以炸开，里边呢是几只小精灵。好，接下来咱们也去拿一个比较重要的道具吧。它不是必要的，但是我觉得是重要道具，就是瓶子。瓶子这个东西真的是多多益善啊！我怎么感觉林克游泳的时候一直在喝水呢？大口大口的喝呀！行了，拿完这个瓶子之后呢，咱们就存档，然后呢读档。读档的话，你可以从几个地方开始，现在包括教堂和林克的家。那我呢，就直接从教堂开始。但是每次读档之后，你的血量是不满的，你需要找人恢复，或者是找道具。后期的话，你可以读档的地方就越来越多。这个方法呢，可以用来赶路。
第一期的时候我曾经说过，那城堡里有隐藏的地方，这样咱们就来一下。主要就是钱，有300块钱。刚刚呢，咱们经过了大肆的消耗，钱已经见底儿了呀。500块买了一个脚蹼，然后呢，300块升级上线了。再次从教堂出发。我已经尽量的在赶路了，这5分钟呢也是拿了不少东西。接下来呢，向下一个迷宫死亡山脉前进。力量手套就是举起巨石用的。这里会遇到一个老爷子，一会儿呢他会给咱们好的道具啊，魔镜。但前提是需要把它带回家。带它的时候呢，其实还是比较拖后腿的。你像咱们现在冲刺都带不动啊。老爷子也是七贤者的后人，他的孙女被抓走了。哎，石头，我跑不快呀！这个石头太奇怪了，为什么砸我不砸他呀？石头刚要砸中我的时候，他还和我对话，太坑了。给了我魔镜，那魔镜的作用呢，是穿梭于表世界和里世界，就是海拉尔世界和黄金大陆，并且呢，你如果在迷宫当中使用，它会把你带到迷宫的入口。一些迷宫的分支比较深的时候可以用，节省时间。那我刚刚的血量不满，其实找老爷子呢是能够恢复的，但无所谓了，就1滴血，在哪儿都能搞到。再去收集点心之碎片之类的。这边应该还能够再搞到2个。其实这些可收集的道具呢，还是尽早拿。你像血量上限这种东西呢，你越早拿，它越早发挥作用，给你的游戏流程的容错空间就更多。你如果打到现在还是4滴血、5滴血，那就会怂很多呀。这里一次突进，冲了2个，有点累啊。给大家演示一下魔镜的效果，正好呢还可以再拿一个碎片。这个地方大家记一下，这是一个地标之一了，传送站。这里就传送到了黄金大陆，现在是暗黑大陆。咱们现在变成兔子是因为少一个道具啊，少一个月之珍珠。有珍珠的话呢，在黑暗大陆就不会被诅咒了。好的，东西收集的差不多，来第3个迷宫，第3个大迷宫。这把回旋镖，隔空取物。这里就不用打怪了。这个迷宫里除了要拿吊坠之外，还要拿一个比较关键的道具。一会儿的话，咱们能够看见这些道具呢，都是用大的宝箱来表示的。这个房间啊，是比较拖沓的。你需要躲开所有的地板，或者打碎这些地板。总之呢，它出现一定数量之后，这个门才会开启啊。现在组成了一个8。
躲不开再打吧，这个东西不爆血量还有钱，如果爆的话呢，我就一直砍。好，终于是完事儿了呀！这些机关呢，多用回旋镖来开，可以少走很多的路。刚刚这个罐子里有一个大的魔法瓶，油灯。很多小伙伴可能没有玩过这款游戏，但是玩过之后的一些塞尔达的作品，你会发现啊，20年前、30年前的塞尔达的很多元素都非常好的保存下来了。这些东西才是一个系列游戏的精髓。其实从这一点上来说呢，很多系列游戏我是觉得它已经变味儿了。大量的非常经典的设定被抛弃，甚至游戏的类型都改变了。那这样的游戏也有很多呀，非常可惜吧。地面的六芒星呢是机关，它的作用啊是改变地面上缺口的位置。左边可以看见大宝箱，改变地面缺口的位置呢，你就可以通过从缺口处跳下，跳到下一层指定的位置。因为塞尔达这款游戏呢，虽然它是一个2D 的平面游戏，但是在过迷宫的时候，你需要把这个迷宫啊当做一个立体的迷宫来进行解谜。这个缺口啊，咱们从上方往下跳啊，如果下方跳的话会踩中六芒星，结果呢位置变了，你就拿不到这个月之珍珠了。拿到之后，咱们再次进入黑暗大陆的时候，就不会变成兔子了，诅咒就解除。接下来呢，就是这个迷宫的 BOSS 战啊，这个 BOSS 啊，可能是游戏的前中期一个非常恶心的 BOSS 了。它这个地形，如果你砍它被弹飞了，或者被它撞飞了，掉下去，那你需要在下层重新上来。其实本身这个 BOSS 并不难，一共需要砍6剑，前5剑呢难度不是很高，最后1剑的时候它的速度会变得非常快。弱点就是尾部，好的，干掉。这样的话咱们的吊坠集齐了，可以去拿大师之剑了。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吊坠，红色的。血量最大值现在是9滴了，这是智慧吊坠。吊坠呢，一共是力量吊坠、勇气吊坠，还有智慧。大师之剑的位置就是迷幻森林，在整个大地图的西北侧。大师之剑呢，就在这张图的西北角。这张图咱们之前来过，第1期视频的时候，因为这张图的南侧就是村子。好，拿大师之剑。这把剑当咱们满血的时候挥动，可以发出剑光，远程攻击，这也是系列传统了。好，刚出来，收到了千里传音，教堂那边出事了，塞尔达公主被抓走，然后呢，牧师被打倒了。其实这里可以不去啊，不去教堂，一样可以进入下一个迷宫，所以我就不去了。拿到大师之剑之后，到这里拿一个魔法，
这个魔法呢，据说是闪电魔法、雷电魔法，但是它的作用啊是冻结屏幕上的所有敌人。那你可以理解成敌人被雷劈了，然后呢麻痹了，他就不能动了。好，拿到之后呢，我直接回了一趟家呀，我就不去教堂那边了。回家之后，罐子里可以把3滴血补满，这样往北一走就是海拉尔城了。咱们冲进去就可以。如果你这个时候去教堂呢，你就看见牧师躺在地上，和你交代了几句话之后，他就挂了。这个城堡呢，之前咱们也来过，但是现在咱们去的地方呢是上层。好，在这边。这个迷宫的结构相对简单，基本上就是一条路，给大家演示一下。看起来和冻结魔法的效果是一样的，可能呢是制作组偷懒，没有做另外一个特效，就是表示这些人啊是被麻痹了，结果现在就是一个冰冻的状态。有的图可以不用管敌人直接过呀。闪电魔法的消耗还是相当高的，我是不是只用了2下啊？我的魔法瓶好像只剩一半了。这还是一个小型的迷宫。关键是视野受限啊！想要快点打呢，就需要提前的背板。我想打得快一点，是想在短短的1期视频之内给大家展示更多的东西。再放一个，因为进来的时候身后的门关了，就代表这张图呢不可能简单的让你通过。看魔法量还够使用1次的。行了，空了。这个消耗真的是高啊！满蓝的话能够用4下。血量满的时候打这种小兵啊，感觉就是欺负他们一样，碾压呀！这个刀光太好用了。这里看起来也是清怪找钥匙。好，在这儿。拿着流星锤的敌人，之前咱们打新手迷宫的时候遇到过，他是作为 BOSS 存在的，但是现在呢只是小兵了，而且这个小兵啊，感觉还是精英怪，比之前那个 BOSS 还猛。这里就是 BOSS 战了。哎，这是塞尔达公主啊！塞尔达公主凉没凉啊？趁她热乎啊！趁热把她救回来。咱们去窗帘后边打 BOSS。
这个 BOSS 呢3种攻击方式，一种呢是暗黑球，第2种呢是水球，第3种是雷电。暗黑球呢可以反弹回去，然后打他，这也是攻击他的唯一手段。那水球呢可以打消，但是呢无法反弹。另外还有一种就是雷电了，放雷电的时候呢 ，BOSS 的意图就非常明显，你能看出来，它是传送到屏幕的正上方，然后呢，你站在它侧面，它也不瞄准你，它就往前瞄准。这个时候啊，就是雷电，一定要躲得远一点。其实知道了这个原理呢，就可以非常简单的打它。暗黑球啊，还有一种方式可以反弹回去，就是利用你的捕虫网，但是捕虫网的攻击太慢了，风险比较高，还是利用咱们的剑比较好一点，因为挥动的速度很快。打完 BOSS 之后呢 ，BOSS 把咱们拉入了黑暗大陆。因为咱们之前拿了月之珍珠，所以说现在呢就是林克的状态，没有变成兔子啊。这样的话，咱们开始了黑暗大陆篇。在攻略黑暗大陆的迷宫之前，我也是先拿一点收集品。往这边走啊，咱们血量现在是9滴血，这边可以捡到一个心之碎片，这样就10滴血了。然后再去拿一个魔法，哎，差一点扎中我呀！黑暗大陆相当于里世界了，里世界和表世界的大地图结构基本上是一样的。你可以利用你的镜子在2个世界当中穿梭。这个地方呢，就是表世界的魔法商店。现在屋子里呢，也是一个商店，但是还是先拿魔法重要。钱又攒了400块左右了。这个魔法是一个地震魔法。正好呢，我崩飞起来了，然后刚才那发子弹啊，就从下边穿过去了。其实咱们现在有红盾，也不怕这种火球。往这里扔一个杂物，这样的话呢，就会得到地震魔法。那好吧，本期呢时间差不多，先给大家录制到这儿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